的菜啊。你咋没弄那么多菜？哎呀，这等于是倒闭了，这当店家的不要弄那些菜了啊！这又那啥，不要弄那些菜了。我就这节菜不啊，没弄那么多菜。不弄那些菜了。整一点不？我是整一点，不弄那些菜了。咱就这，咱这别弄了，别弄了，别弄，没过节弄多少菜没？整多少菜？你也不会呀？这都是家常菜。不是家常菜，别弄那啥了，没事。你这个你都那啥，一天你都忙，你都给他那啥了，忙前忙后的，忙后的。我谁忙，你也高兴了。忙高兴，你看，别弄那些菜了。好。还有那些啥的，要不光的我炒来煮的汤多了，光的我炒来。光的我炒来。嗯。我说你那个票给你。我拿个鱼去了。今天暖和呀，热的是呀，可不是今天天这个一下热的没法儿。嗯，就是热的没法儿。这再了暖和了，我骑点电车，我没事了吧，还松下了，我都回来看看你了。我说，没事，你别光回来。哎呀，没事嘞，俺讲我俺一回来了，俺看你给俺爹身体都壮啊壮，这都是俺孩子的福气这来的。你回来了，你抱家光家回来了，你家提那个我在这上不放心。回来的话，医院回来的话，叫贵啊，得贵啊，打电话叫贵啊，拉的呢，就那贵啊，大伙儿回来了啊，行了，对了，我要是再回来了，我都给贵啊打电话，我说贵啊，你临近那天回来了，我也都回来了，我都给贵啊打电话回来了啊，对了，你给贵啊打电话叫贵啊拉的呢，你这你大伙儿回来上了，行了，俺骑电车，你成天操心这么急紧啊，你他妈的吧，俺骑电车不放心。行了，再我别你操心了，我再回来我都给贵啊打电话叫贵啊，啥时候说回来也贵啊，你给我说的，我都回来了啊，对了。这个黄瓜是标配啊，一个一会儿。
再喝几瓶。嗯，可歇了呀。嗯，歇了。对呀，这手机呀，这外头整那个，都那几张，俺这这也在啊。哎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歇了。嗯。加了把自己的拿手菜都给晾出来了。哟，俺不也那个那真的在。是吧？他那没这这皮在饭店里还那啥一回呢。这不知道的。你一承认我这个是贫血的。嗯。这素菜是贫血的，好吃呗，他说。好吃。好吃。嗯。炒粉丝里头。嗯。啥菜嘞？味儿不错吧？嗯嗯嗯。我说啥菜嘞？吃这个菜。不要菜，凉菜，黄瓜不能少。嗯。我说今天把你拿手菜都给晾出来了。咱其实吃啥的，家人坐一块儿肯定能吃。吃了两天，不也只能人在家，要不在家谁也不会这。哈哈哈哈哈！我们说咱，那直接带回呀。说咱带不会做的。不会做，别的挣不成。嗯。吃点鱼。不是。不，你加点鱼。不是不是。嗯。吃点鱼不行。对呀。多吃点鱼。对呀，这饭比饭店那个还好吃。我上次这是你喝这的。嗯，你家一边儿经常。尝一口。嗯，这个很少。嗯，真别人。真好吃。还就是好喝。好喝。嗯，是呗，是呗。好喝。不难喝。嗯。你俩就多喝点。啊，尤其是妈，你多喝点，你有少。我多喝点。嗯，多喝点，你好好照顾。嗯。